台中一名60岁老翁每天至少喝一瓶 300cc 的药酒，喝了30-40年，以为可以强健补身，没想到后来喉咙长了一颗3.5公分的肿瘤。转开瓶盖，不管是鹿茸酒、森茸酒，坊间常见的药酒加入了中药材，民众常拿来补身体，但喝多了补身不成，反而伤身。台中一名卢姓老翁每天至少喝掉一瓶 300cc 的药酒，30几年来却喝出问题，常常觉得喉咙不舒服，去检查才发现长了一颗 3.5 公分的肿瘤，罹患下咽炎第三期。这么大一个肿块在这边会造成病人吞咽困难，而且吞咽时候会很不舒服。药酒虽然标榜强筋健骨，但药酒也是酒类的一种，喝过量还是有害健康。卢姓老翁以为药酒每天喝也没关系，喝到得了炎症，还好接受开刀治疗，控制炎细胞。他可能有习惯说以喝药酒来当作养生的方式，但是我们喝酒其实是要适量哦。那像药酒，其实酒精浓度其实有的也高达10几%哦。医师提醒民众，饮酒还是得适量，尤其是药酒，酒精浓度特别高，喝多了反而伤身，适得其反。中央李佳欣，民众台中采访报道。